研习神所默示的圣经，领受教训、督责、归正和学艺的益处，这是属神的人得以完全，预备行各样善事的成长之路。欢迎收听真道分解。各位弟兄姐妹您好，非常高兴我们又在空中见面了。我是陈灵新，让我们继续的来研读新约圣经的罗马书。我们先来温习一下，我们看了罗马书第11章。罗马书11章告诉我们，选民终必得救。保罗确实的知道神没有弃绝他的百姓，因为他自己也是犹太人，蒙了恩典。在以利亚那个时代，神也特别保留了7000人对他忠心，而且神的拣选是出于恩典，不在乎人的行为。可是犹太人因为愚昧变成顽梗，他们有了昏迷的心，无知上面再加上刚硬，就叫良心昏暗了。因为犹太人拒绝福音，所以救恩就临到外邦人。但是神也用这个方法来激动犹太人寻求救恩。我们呢，外邦人信主蒙恩得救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可夸口的。我们不能夸口，因为我们只能够夸口耶稣基督。我们不能夸口，免得失去我们的救恩。我们不能夸口，因为犹太人终必得救。主的恩典临到他的选民，他与选民立约，他用慈悲怜悯来对待他的选民，所以犹太人终必得救。罗马书金句第23讲，罗马书11章25、26节。弟兄们，我不愿意你们不知道这奥秘，恐怕你们自以为聪明，就是以色列人有几分是硬心的，等到外邦人的数目填满了，于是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。如经上所记，必有一位救主从锡安出来，要消除雅各家的一切罪恶。罗马书11章25、26节。这是真道分解，我是陈灵新。我们在研读罗马书，已经讲了23课，从罗马书第1章讲完了第11章。我们来温习一下这11章的内容大纲，其中可以分为5大段。第一段，保罗的自荐与前言，罗马书第1章第1节到第17节。保罗介绍自己是耶稣基督的奴仆，奉召做福音的使者，特派传神的福音。保罗也介绍了罗马书的主题，就是因信称义的福音。他表达了他传福音的心志，要尽力把福音传给万民。第二段是揭发人类的需要，罗马书第1章18节到第3章20节。保罗证明，无论是犹太人是外邦人，都犯了罪，亏缺了神的荣耀，没有一人，连一个也没有。
神必按公义真理来审判万民。第3段，称义的道路。罗马书第3章第21节到第5章21节。神恨恶罪恶，他却爱罪人，差派了他的儿子耶稣死在十字架上，叫凡信靠他的人罪得赦免，被称为义，与神和好，成为神的儿女。有亚伯拉罕因信称义为证，也有亚当预表基督。第4段，成圣的道路。罗马书第6、第7、第8章。信徒因信称义，更要过成圣的生活。我们要与主同死，与主同活，不容让罪作王。我们要献上我们自己，做神的奴仆。我们要体贴圣灵，顺从圣灵，过得胜的生活。第5段，神拣选的计划。罗马书第9章、第10章、第11章。犹太人本来是神的选民，却因为愚昧、顽梗，拒绝了基督，被神撇弃，福音就因此临到外邦人。可是神仍然的开恩怜悯，最后犹太人仍要得救。以上的5大段详细的讲论了基督教最基本的道理。跟着下来，罗马书第6段，就是第12章到第15章，是应用方面，讲论信徒的生活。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一看罗马书的第24课。经文是罗马书第12章第1、第2两节。罗马书第12章第1、第2两节。主题是身心的献上。我们就把这2节的圣经念一念。罗马书12章第1、第2两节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这2节的经文说明我们蒙恩得救的人必须要有的表现，就是献上自己给神。就让我们仔细的来看一看，献上自己给神是什么意思。罗马书第12章第1节，我们再念一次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。保罗在这里劝告信徒们，要将身体献上给神。我们先来看一看，他为什么这样的来劝勉信徒。他说，我以神的慈悲
劝你们。神的慈悲就是神的恩慈，神的怜恤，神的怜悯。保罗在罗马书第9章第15节到第18节3次的提到神要怜悯谁就怜悯谁，然后又在第11章第30节到32节4次的提到神怜恤人。神的怜悯完全是出于神无条件的爱，他看见我们没有办法不犯罪，就怜悯我们；他看见我们没有办法救自己脱离罪恶，就怜悯我们；他看见我们快要永远沉沦，就怜悯我们。神的怜悯表现了他的本性，推动了他的心向我们大施恩典。所以保罗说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。面对着神的慈悲怜悯，我们没有办法拒绝他的恩情，更没有办法不回应他的恩典。神既然是这样的爱我们，我们应该怎么样的来回应他呢？保罗劝信徒说，将身体献上，这是最恰当的，因为神差他的儿子为我们的罪过献上了他的身体，死在十字架上。主耶稣既然为我们献上身体而死，我们就当为主而活。我们献上身体是当作活祭。什么是活祭呢？根据利未记第3章的记载，在旧约的时候，以色列人每逢有感恩的事情，就要从牛群或者羊群的当中拿一只没有残疾的到圣殿里，让祭司把它当作祭牲杀了，然后把这死了的祭牲摆在祭坛上面，用火焚烧来献给神。这是馨香的火祭，让周围的人闻到这馨香的味道。今天我们不必再献祭了，因为我们代罪的羔羊耶稣已经献上了他自己，做了赎罪祭，我们就深深的为此感恩。保罗说，为了神的慈悲怜悯，我们要献上自己的身体，不是做死的祭牲来献上，乃是做活的祭牲。从此以后，我们不再属于自己，我们不再做自己的主人，我们乃是属于主，受主的管理，为主而活。那么为主而活是怎么样的呢？我们来看看将身体献上的本质。罗马书第12章第1节说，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这里保罗告诉我们，献上身体为主而活有3方面的表现。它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，是理所当然的。我们来看第一方面，
为主而活是圣洁的。为主而活就是分别为圣，归给耶和华。保罗在罗马书第6章已经说明了成圣的道路是怎么样走的。罗马书第6章19节，罗马书第6章19节，我因你们肉体的软弱，就照人的常话对你们说，你们从前怎样将肢体献给不洁不法做奴仆，以至于不法，现今也要照样将肢体献给义做奴仆，以至于成圣。为主而活就是把自己的身体献上，做义的奴仆，凡事以公义圣洁为原则，所有不义的事都不做，这样我们就是分别为圣，归给神了。圣经说，那造我们的是圣洁的，所以我们也要圣洁。第二，为主而活是神所喜悦的。为主而活最能够讨神的喜悦。诗篇第40篇第6到第8节，诗篇40篇第6到第8节告诉我们，祭物和礼物你不喜悦，你已经开通我的耳朵，燔祭和赎罪祭非你所要。那时我说，看啊，我来了，我的事在经卷上已经记载了。我的神啊，我乐意照你的旨意行，你的律法在我心里。从这里我们就看见，神所要的不是祭物，也不是礼物，神所要的是你和我的心。只要我们凡事听从主，体贴他的心意，顺从圣灵的引导，我们就讨神的喜悦。第三，为主而活是理所当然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基督为我们死，我们就要为他而活。保罗在哥林多后书第5章14、15节，哥林多后书第5章14、15节讲得很清楚。他说，原来基督的爱激励我们，因我们想，一人既替众人死，众人就都死了，并且他替众人死，是叫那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，乃为替他们死而复活的主活。主为我们死，我们要为主活。从前我们活在罪里，现在靠着主胜过了罪恶。从前我们放纵私欲，现在讨主的喜悦。从前我们追求世界，现在我们爱慕基督。从前我们自作主张，现在我们顺从圣灵。从前我们体贴肉体，现在我们体贴圣灵。我们的旧人已经与主同钉十字架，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
在我里面活着。我们继续的来看罗马书第12章第2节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为主而活有3方面具体的表现。第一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；第二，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；第三，要查验神的旨意。我们来看第一，为主而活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。我们本来都是效法世界的人，别人怎么样做，我们就怎么样做。我们怎么样做，也喜欢别人跟着我们做。这个世界充满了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和今生的骄傲，效法世界的也就跟着他一同败坏。可是我们已经与主一同死了，我们在主里面得到了新的生命，我们不能仍然效法世界，活在罪里。我们属主的人要有基督新生命的表现，所以我们要凡事效法基督。效法基督有2种的方法。第一是留意基督所作所为，效法他。主耶稣说，我给你们做了榜样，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。所以我们要好好的读圣经，叫我们深深的认识主，照着他所行的去行。第二是留意那些照主榜样去行的人。保罗说，你们该效法我，像我效法基督一样。他又说，弟兄们，你们要一同效法我，也当留意看那些照我们榜样行的人。这些人追求认识主，爱慕跟随主，体贴主的心，顺服主的感动，他们活出主的生命，他们是活的见证。我们只要跟随他们的脚踪，效法他们的榜样，灵命一定有长进，信心一定坚固，爱心一定更实在。我们效法那些效法基督的人，就是效法基督了。第二，为主而活，要心意更新而变化。保罗在以弗所书第4章第20到24节，以弗所书第4章第20到24节告诉我们心意更新的真正的意义。以弗所书第4章20到24节，你们学了基督，却不是这样。如果你们听过他的道，领了他的教，学了他的真理，就要脱去你们从前行为上的旧人。这旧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渐渐变坏的，又要将你们的心志改换一新，并且穿上新人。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造的，有真理的仁义和圣洁。更新不是追求新潮，更新是让基督的新的生命从我们里面活出来。这更新是从心意的变化开始的，就是思想与价值观被主改变。心意更新是以耶稣的心为心，由基督的
性情，有基督的样式，有基督的爱心，有基督的圣洁。第三，为主而活，要查验神的旨意。神的旨意是善良的，意思是最美好的。神的旨意是纯全的，意思是完全的，不会错误的。神的旨意是可喜悦的，意思是我们喜爱的，蛮有享受的。保罗说，我们要查验神的旨意。查验的意思就是要分辨，免得搞错了。每当我们有一个念头，我们就要慎思明辨，到底是自己的私意呢，还是世界的风俗呢，还是神的旨意？为主而活有3方面的具体的表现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要查验神的旨意。我们这样献上自己，才能讨主的喜悦。我们就选用罗马书第12章第1节作为我们背诵的经文。罗马书第12章第1节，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非常宝贵的一节经文，希望您把它背诵起来。